布袋戏幕后大曝光，操偶师手控2尊戏偶，后面一个人负责手动喷烟，一个看准时机举电极圈击出火光，遇到高潮点还要狂绕圈圈喷火。不止后面人很忙，连音效灯光也得配合，设计桥段疯狂切换。更酷炫的是，还会现场炸烟火。戏偶有人有神，居然还有飞天神犬，加上雷射箭投影效果，做好做满。网友惊呆，原来现在布袋戏这么数位化，幕后这么忙哦，好厉害哦！在前台根本看不出来这么忙碌，冰冰冰冰的，真的是刀光剑影。